男孩每次考试都是全校倒数第一。又是你。可父亲却没有责备他，甚至表扬他是个天才。天才，考得太好，你这样学下去不得成精啊你。在这种鼓舞人心的教育下，没想到男孩真的变成全校第一。这是一部跨越漫长时光的亲情故事，让每一个家长都重新认识，成绩并不能代表是孩子的一切，也并不是学渣注定就是倒数。马飞是学校里出了名的学渣，永远保持全班倒数，就连老师都觉得他是傻子，校长也从不正眼看他，并且还在操场开会要开除他。母亲来到办公室为儿子求情，就在校长办公室的墙壁上挂满了各种荣誉锦旗。只见校长鄙夷地说道，马飞有朝一日能让我把他也挂在墙上吗？显然是嫌弃马飞拖了学校后腿。这时马飞的父亲出现了，很是生气地与校长争论，毕竟谁也不愿意自己的儿子被当成傻子。如果教育只关注升学率的话，那掉队的小孩就不管了吗？难道就该抛弃吗？为了不让儿子被开除，于是问校长考多少才不会被开除。校长说只要马飞能在学期结束时考到班级前十名就行。好，前十名，但我要说的是年级前十。父亲的话刚出口，顿时惹得全校哄堂大笑，甚至马飞自己都不相信，因为大家都认为马飞父亲就是个失败的人。原来七年以前，父亲曾是一位桥上的建筑师，由于一场桥梁修造事故，最终导致自己坐了七年牢，老婆还因此与他离婚。一个刚刚被释放的犯人，大家可不认为他会把小孩教好，即使是前妻都觉得他妄想，甚至还责骂自己的儿子，认为马飞根本不可能考到年级前十，让他撒泡尿照照镜子，别总是妄想天开。可谁曾想，他们都小看了一位伟大爸爸的决心，就算儿子被全世界抛弃，他也要陪伴到底，并打算亲自教导马飞。他先找到了自己曾经的学徒，不计报酬地替他画画，这才让他们能够住进宿舍。尽管房间已被遗弃了很多年，不过两人总算是有了落脚之地。从此刻起，父亲要手把手地教他。首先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儿子书包里除了教科书和学习之外的一切全部都倒了出去。接着父亲拿出一根尺子，然后告诉儿子这些教科书厚度只有11公分，一天只要学 0.1 公分就够了。而这时马飞也认识到学习好像也不是什么难事。从此以后，马飞会在课堂认真听讲，下课后就会跟父亲一起放松谈心，他们一块跑过田地，在夜色中放飞自己的风筝。马飞也体会到了许多书本上感受不到的东西，他的眼神也逐渐有了神采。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马飞的学习成绩也变得进步了。虽然这次成绩只是全班倒数第五，但父亲却依旧为他感到高兴，甚至造了一架模型飞机继续鼓励儿子。可前妻知道了这件事，却是一脸愤怒地来找他，只因为他觉得父亲的教育方式根本不对，应该要用更严厉的打压来培养孩子。他曾把儿子送去寄宿学校上学，每月只能见一次面，仅是希望儿子能更集中精力读书。他当着前夫的面直截了当地斥责儿子愚蠢无能，父亲实在受不了了，认为自己的儿子一点也不傻，两人的想法可以说完全不同。由于父亲很是执意相信儿子，前妻也没办法，只有暂时性的妥协，为给儿子创造一个好的学习环境。父亲于是更加辛苦工作，在建筑工地上日夜加班，蹬三轮捡垃圾，终于靠着攒的钱为儿子买了一台电脑。可还来不及开心，班主任就追到了家门口。之所以上门家访，是因为马飞没有交作业，班主任是真的很担心他。不过父亲也没多做解释，反而是在质问老师，难道就该让孩子写作业到半夜你们才满意吗？难道就该让孩子一直压抑下去吗？老师听得若有所思，最终赞成让马飞去试试新的学习方式。不过随着马飞的进步，校长却是一脸的不高兴，他就不信学渣也能提高，所以他才会对老师百般刁难，并且他自己还会特意检查作业。第二天去学校的途中，父亲也会带着儿子领略自然之美，可不料上学迟到了，恰好被一直和他作对的校长撞个正着。看到马飞狼狈的样子，校长一把夺过他的书包，里面非但没有作业本，反而放着一架模型飞机。校长暴跳如雷，啪的一声将手中的玩具砸成了碎片，这一下更是让马飞彻底绝望，甚至再也不想去学校了，压抑的简直让人难以喘息，无法忍受别人对自己的偏见。更糟糕的是，附近的邻居们一窝蜂地涌进屋子，把他瞧的事情说出来指责父亲，父亲一把将书架摔在了地上。我不会认输的。马飞头一次看到父亲发火，这才反应过来，原来不但只有自己在努力坚持，他的背后还有父亲。到了第二天，马飞偷偷地给父亲留下一个便条，一种平常的允诺却让坚强的父亲忍不住哭了起来。可就算是这样，他也不想被儿子看到。马飞仍在埋头读书，快到期末考试了，父亲害怕儿子压力太大，于是直接找到老师请求请假2周，带他逃课去看航空表演。他们白天游玩，晚上复习，短短10多天的时间，所学的知识比在书上看到的还要多。终于他们赶上了航空展览会的最后一天，飞机在天空飞翔的瞬间，马飞的梦想也越来越明朗。这段短途旅行
成为他这辈子最快乐的时刻。期末考试很快就开始了，经过这段时间的经历，也让马飞参加考试时无比显露出信心。考完试后，父亲满怀期待地看着他，马飞自信地回应了父亲。这天期末成绩出来了，然而马飞却并没有考进全校前十，也就是说马飞要被退学了。校长走过来嘲讽，父亲也不矫情，带着儿子落寞地离开了。可马飞的老师却总觉得哪里不对劲，他找到了马飞的考卷，果然发现了蹊跷，接着拦下了他们。马飞的总分是641分，排名全校前十，仅有21分的差距，但是他的作文却被校长判了个零分。父亲生气的立马闯进学校办公室，让马飞在大家面前大声朗读作文。马飞写的是关于父亲与时光，他的作文写得很优美，但偏执的校长认为他跑题了，所以他打了个零分。父亲并不这么认为，哪怕作文写得再不好，其实也不应该给零分。接着父亲说出了真正的教学理念，几个老师听到这里都愣住了，教育局长也决定重新让老师给作文打分。最终马飞作文的分数得到了22.8分，马飞也成功进入了全校前十，如愿以偿的能够留校了。在父亲的协助下，马飞的成绩也有了质的飞跃，成为最有可能进名校的学生。校长顿时拍起马屁，恳求他报考清华，因为一旦马飞成功，这也会成为一个校长一生的荣耀。可马飞却不同意，他执意要用自己的梦想点亮自己的一生。马飞的梦想是希望成为宇航员，于是他报考了航天学校，经过数年不懈的努力，也终于实现了成为宇航员的梦想。而父亲当年的断桥事件也翻了案，原来他是被冤枉的，之所以断桥是因为当年徒弟偷工减料造成的结果，而父亲也为此承担了7年的牢狱，最终他心里的那根桥梁也终于修复了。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其实没有教不好的学生，也没有人生来就是笨蛋，只要大家始终保持积极的思维，永不放弃，我相信大家一定能大放异彩。喜欢视频请点赞关注我，下期更精彩。